上集我们传授了完美炭火 BBQ 还有自制天然防晒乳的技术，今天我们将和大家分享三款超级好喝超级简单的夏日解暑鸡尾酒。第一款是一分钟光速简易 Sangria， 眨一下眼睛就会做。第二款是 Emma 牌宇宙无敌超级好喝，喝了停不了，不喝就会想断片秘方 Sangria 大公开，不喝酒也没关系。第三款我们跟您分享男女老少都适合的无酒精美眉 Virgin Sangria。 Well baby I never did stop you from going out to explore We can do it all together from选择偏甜的白气泡酒，这样会令鸡尾酒更香甜易入口哦。接着就到我的秘方 Sangria 啦，加入苹果、雪梨、提子和香蕉，为你的鸡尾酒带来意想不到的惊喜。通常聚会都有不能喝酒的闺蜜还有小朋友，一定要为他们准备这款不含酒精的美眉 Virgin Sangria。有的时候如果不方便买到新鲜柠檬，可以使用冻干柠檬片来代替，它保留了鲜果柠檬更多的口味与营养，同时去除了苦涩的味道。Sitting at the coffee table where you're